警方早前在西贡濠涌亚视旧厂房捣破一个怀疑是港独激进分子的炸弹工厂，前后一共拘捕10个人，其中一个疑犯星期二下午大约5点被押返现场重组案情，他被黑布蒙头，腰部和双手锁上铁链，警方沿途拉起封锁线，亦都用摄录机将过程拍低。其后去到厂房的大闸前面，疑犯指向一块木头，案情显示有人借助这一块木头作为踏脚石爬入厂房。疑犯其后通过大门铁闸被押入厂房入面继续调查。根据案情显示，有人在今年5月已经在现场对爆炸物进行测试，其中一次有3个人参与，当进入厂房后再登上天台进行引爆测试。而完成案情重组后，疑犯由警方7人车接走。整个案件重组的过程历时大约1个钟头，而涉案的亚视旧厂房警方事后是继续拉起封锁线，并且安排警员驻守。警方在星期日采取行动，先后拘捕6男4女，检获大批炸弹原材料、引爆装置和改装枪械等。网上流传被捕的其中9个人是全国独立党的成员，又说众人曾经参与冲击立法会和去年占领旺角，亦都有部分人参与新界北的光复行动。警方暂时落案控告5男1女，合共一项串谋导致爆炸罪，星期三在观塘裁判法院应讯，其余人士获准保释候查，在7月中旬要去到警署报到。另外，由于涉案者有人收入不多，有人更加失业，警方正是深入追查幕后黑手和不法活动的资金来源，又即时展开共建者行动，加强巡查各区售卖化工原料的店铺，以制止和预防不法分子在市面购买化工原料来到制造爆炸物。另外，星期二在网上流传一份自称是全国独立党的声明，承认有成员利用3过氧化三丙酮来到制造炸弹，是以最少资源做最大效果，准备针对政改表决冲击立法会，又承认警方行动重创组织。警方正是追查发布源头和是否同被捕人士有关。大律师陆伟雄说，如果证实发布者同案件有关，发布者有可能被控串谋制造炸弹，最高刑罚入狱20年。如果证实无关或者是属于恶作剧，发表者亦都有可能被控有犯罪及不诚实意图而取用电脑罪。 ONTV 东网电视新闻台报道。